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来折一只知了。首先，将它的一组对角对折，然后呢，将两个角向着内部的顶角翻折。这个角向上翻折，翻到背面，你将这个角向上折，然后呢，边上的两个角向内折，好啦，那么我们这只知了就折好了。喜欢我的栏目，请订阅关注我们的淘趣工坊。那么我们明天见喽。